不怕不怕，那不扔给你媳妇点吗？你这胆儿也太小了吧。 拳头倒挺大，胆子跟那啥似的。哎呀，你个大老爷们儿的，你看你这小胆儿，你，嗯，有个风吹草动的，你最先跑，是不是？你都吃多少了？你那小嘴里还跟人抢？ 我给他赶走了，好了，拿个崽吧，二宝。啊！你就抢，你就抢。这媳妇抢着养。